光沙滩下的泳圈泳帽。所有人钻进游泳圈里，其中一组将灌满水的泳帽套到任意一组同学的头上，并按顺时针逃跑。跑完两圈后，占领被攻击组别的位置，即可得分。获胜的人得一分，如果他们被抓住，他们就扣两分。哦，这里面是海水吗？自己猜。你变得又很，你又变幽默了，姚一天。哎，哎，哎，我们先从 baby 跟程程组开始。我们先去套人家。我们上来就让我们当这个坏人。好，为两位上泳帽。哇，好沉，好沉。丢啊丢啊丢泳帽，轻轻地丢在小朋友的头上，大家不要告诉他。啊，这太恐怖了。为两位上泳帽。哇，好沉，好沉。丢啊丢啊丢泳帽，轻轻地丢在小朋友的头上，大家不要告诉他。啊，这太恐怖了。程程，程程，凯哥，五十。微信背五十啊，就一百，感受一下，感受一下，一百，啊，丽姐，什么感觉？要吧，不要，他们不要。哥哥，说实话，我们最不想弄的就是你们组，因为你跑太快了，跑太快了，别弄我们了。那你感受一下，来一下吧，水神，滴水了，哎，反正早晚都得湿，谢谢吧。本是同根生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感受一下啊，感受一下。准备扔了是不是？准备扔了是不是？啊！等一下，没包住。走，咱俩坐回。不是，这个好难包啊。说实话，这可以试一下吧。行，那就当示范。我也示范。不能够这样啊！我都这样，你不给我一分，总会湿的。明白了，总会湿的。正式开始吧。来，请上泳帽。这也不能再弄我们俩次了吧？肯定不会再弄你了，是不是？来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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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吧。区别还是在这儿同一个位置，非得弄我们俩，非得再弄我们俩，这个说不过去了。我跟你说，这有什么区别？有区别吗？恭喜弟弟和沙哥抓住两位，所以你们得一分，范丞丞 baby 扣两分。不是，我们为什么套不上头啊？为什么？我们破人是吧？来给弟弟和沙哥上泳帽。弄谁啊？还弄他俩，还弄他俩，就弄他俩哈，就弄他俩。范丞丞，你要从背后来，你不能从正面来。范丞丞，我报仇的时候终于啥意思？高一点，高一点。手拿开，查他们。三二一。我杀你！我杀你！过来！走！做这个！抓住！OK， 继续。给我！哦，对，坐错地儿了，哈哥，坐错了。所以 baby 程程得一分，弟弟和沙哥扣两分。程程，我要你俩就跟他俩死磕了，真的。你换一组霍霍吧。换一组吧。不换。多盛点水，那么少的水瞧起谁呢？
抓住了，一会儿推海里去了。有命啊！走啊！没头发被抓住了、我们这是算什么？套也套不上，跑也跑不了。又菜啊，还得平等着招惹每一组，这就又菜又爱玩。太累了，来给凯哥白鹿上泳帽。丢啊丢，丢手绢儿。对，丢啊丢啊丢泳帽，轻轻地丢在小朋友的头上，大家不要告诉他。啊，要不上我俩这儿来了？来了。谁给我们点得分的机会？一、二、三。跑得也太快了吧你们！厉害啊，沙哥！他是飞过来的吧？翻腾了，翻腾了。好，好了。好嘞。哎呀，又来了。我抓抓抓抓抓抓，太好了，这已经抓住了吧？抓住了，抓住了，抓住了，抓住了。戴上了毛线帽。抓住了呀，刚才抓住了吧？好美啊！甩不掉。沙哥，你太认真了。真的，范丞丞跟你一组，真的镜头多。嗯。把把游戏都轮上。我从开始我就跟 baby 姐说对不起，姐，我说这局可能得辛苦点了。跟他一组挺辛苦哈。我很久没有这么狼狈过。范丞丞，回到第一季的感觉。不容易啊，姐，好容易追到啊！真是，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就是丢完之后，就是被丢的组得绕了一圈出去。我们试的时候是从左边出，你们抓的人才能抓住。如果这样绕一圈，你们永远抓不住。现在都抓得住。那我们听凯哥的，换一遍吧。我要从这边出。哎，这俩还没出来过呢。哎，挑战一下你晨哥他们。你俩应该由你们来放泳帽。你想选谁？不能选他，他们太强了。哦，这么快？好。好了，但是放完他就行。太远了吧？哎呀妈呀！怎么套圈了？慢慢跑，慢慢跑。来，别着急。人呢？白鹿，啊，怎么回事？白鹿跟出了易某田。哎，唯一成功过的一组，厉害。啊。果然没人敢碰陈哥他们组是有道理的，确实狠。哎，你是被拖累的还是逃累的？负重。轮到沙哥跟弟弟扔泳帽。你话多，我让你话多。OK， 来吧，做好准备。我准备好了，你弄我弄死你们！等，凭什么给他那么大的？我来就打。哎，对，那最大的就留给范丞丞。我们得往哪跑？我反手杀了，我
们得往哪跑？往那边，然后往这边追。也弄他，咱俩换一下。这手根本就没有人想知道得分，只是在这儿报仇。只想报仇。哎呀，走走走，抄近路都没有追上别人，你还不如不抄。你碰他头发，他可能会要了你的命。恭喜沙哥哥王鹤棣得分，快点快点，来速度，头不能动啊！啊不行了，跑不动。加油哥，加油！没什么可录的了啊，平均水准。你们说等一会儿，我说等一会儿，球掉了，那不行，再来一颗球，他算的，再来一颗球，再来一颗球吧。所以你们抓住了 ，OK， 该你们了，坐坐，到你们了。发现今天不好惹呀、啊，今天很拼、啊，好累啊，这个游戏。反正分儿我不管，素材又多了。但我跟你讲，这一期贝贝姐干了没？贝贝姐这一期的镜头绝对不止四分半，都是你结下的仇。对，但是我跟贝贝姐的粉丝要道歉，贝贝姐。又让大家看到了 baby 姐这么鲜活的一面，不客气。哎，报一下得分行吗？行，目前的得分是最高，这最高不是这样，你们抓我们，对，咱是盟友，让我们抓到，对，不是，得你们得分。对啊，你们是盟友，你们他让他跑了，他不就得两分吗？你就不要追到他就好了，对，就不要追到他就好了。追不到啊！只有我们这一组对待游戏最认真，他们还在扣分儿，而我们只有全心全意的投入节目，才能感受到节目的快乐。我们是要被抓住是吧？对对，这你伤了半天，到现在还问呢，旁边的都知道了。一二三。不是，不是凯哥特别随意，凯哥是就得用力丢下去，对，就得就咣一下。我又看到你那个西瓜头的样子，不容易，辛苦。往外地去飘一会儿吗？来，新野班。Let's go！ 他俩干啥去了？他俩去漂流去了。哇，好自由啊！小心一点啊，大家小心。妈呀，这俩巡野包！北京见，北京见。再跳一会儿。没有人能管得住我们，没有人。怎么回事？就是一个疯的遇到一个更疯的。白鹿，你像是玩摇滚的那个，真的，而且是死亡金属。哎，对对对。Sorry, we don't know what to say. We don't play.